Hello，我要回来了。那现在的话，我大概还有20分钟就要准备出门了。那就很快的画一个简单的日常妆。所以最近种草的是这款 Ginger Sugar。好，那会涂一个隔离。那我最常用的就是这款 Media Base。那这一款除了是隔离之外呢，它还有一个很好的用处，就是如果你去用运动啊，或者是平常就是简单出门，就没有什么特别的地方去啊，或者是上班，快速的上班，你用这款就非常的方便了，已经。它里面是有防晒，刚吃的比较饱，防晒 SPF 37 PA 两个加的，所以室内啊，或者是在办公室里面涂就已经很够。人的皮肤可能比较敏感呢，然后你给它天天涂。那个防晒那么的厚，而且它的防晒指数那么的高，那对它的皮肤的负担是比较不好的，而且皮肤会很容易过敏。我用过的产品，我觉得不好的话呢，我用过的产品如果敏感的话，我会很明显就出现红点啊什么的。但是我这些的话，就是最近可能吃的比较油腻，所以就长了一些油脂粒。我先不碰它好了。好，那我上完我的底妆之后呢，我的底的话呢，然后我会用到这一款是 The Face Shop 的，它是个粉饼，但是呢，它的质地是比较湿润的，对，而且呢，你看我压进去的时候呢，它是湿湿的感觉，然后会有一点点小手印什么的，对，我看到了，然后看它粉质是很薄，所以通常呢，我会就是用一点点这个粉饼，我就不上粉底液了，那因为简单的妆容，今天就不涂。那我先涂这个之前呢，我会上个遮瑕，这一款。然后我的黑眼圈，最近睡得比较晚，然后常常熬夜看电视剧，所以呢，就要遮一下我的黑眼圈。遮瑕刷就是这一支，有看到吗？它轻轻的晕开，但我不会，遮瑕膏我通常不会涂太多。我大概就在我的黑眼圈附近，稍微的推开一点就好了。然后，因为今天妆容是最自然为主，那我再在我的黑眼圈下面提亮一下，也是一点点不够再加，小量多次，重点化妆就是小量多次，先不用那么多，因为太多的时候呢。就会很容易很厚重。精致的妆容就是，就算很简单的妆容也可以很精致嘛，对吧？也不用遮得很死死的，不是说一定要完全看不见我的黑眼圈。然后我就上我的粉饼，大概我会在眼睛刚刚遮过的地方上一点粉饼，让它的颜色比较融为一体，然后我的红痘痘也是遮一下，我的鼻子比较容易泛红，或者出油的地方，因为我待会也会戴到口罩出门，所以妆容可以很简单。就算不戴口罩的话，也是可以很简单。好，大概就在 T 上的位置遮一下就好了。那你说，哎，我其他地方就都不用涂吗？对，就是其他地方都不用遮。不用很厚重，就是这样吗？如果有卡粉的地方，就再用刚刚的遮瑕膏的刷子轻轻推开一点，然后我就画我的眉毛。那也是简单为主，一些眉毛没有那么浓密的位置，不用整个涂，就眉毛哪里不够，就涂一下就好了。好，然后而且我两边眉是非常明显的，怎么说？非常明显的高低不一致，不一致的。但没有关系啊，每个人的脸都是没有一模一样的，都很正常。好，这边也补一下。眉峰的位置我永远都要很轻手，因为我一旦太过认真去画的时候呢，就会画得很深。好，然后眉头也是
用这个刷子来轻轻的刷走多余的眉毛。好，赶快出去跑步。好，我的颈纹太深了，因为胖了。OK， 最近吃在家里吃的太丰盛，一天到晚就吃睡喝东西，对，大概就好。哦，眼睛眼影的话，有看到这一盘 Hello Kitty 的眼影盘，没有什么牌子的，也是刚好路过看到它蛮可爱，然后就买回来，不知道是不是 Hello Kitty 的牌子呢？随便，应该不是。然后我会用到这个橘色，好，就轻轻的，哇，好像很深，那没关系，我可以把多余的涂在左边。我这个刷子刷粉还蛮厉害的吧？它这个橘色真的蛮好看的，它带一点闪闪的珠光，但是呢，它有点珊瑚的颜色，好看。然后我就不换刷子了，就同一个刷子刷一点点下眼角。好，然后呢，就用这一支，也是同一个牌子。这个刷子，这个牌子的刷子蛮好用，我待会会列出来。抓了那么多粉，没关系，轻轻印一下。然后呢，两边铺一下。好，然后我会在眼窝位置晕染开来。Kel Von D， 好，这一款棕色 ，Two Eyeliner。然后在眼尾调高，画一条线，就是最简单一个眼影的画法。然后呢，反手画一个三角，对吧？然后就把它填补，对吧？然后另外一边也是，眼头又不用画了，但是你可以稍微的带一点点到眼中位置，让它看起来比较自然。眼中到眼头我就不画了，对，因为这样子的妆用我就用了，就很久之前我已经开始这样子画，懒人的画法，就很方便啊，而且这样子对于我们双眼皮没有眼舌的位置没有太宽的人来讲呢，是比较好的。而且呢，你不要看我的眼睛大，但是我画眼线呢，很多人帮我画都画不好。双眼皮的位置比较算是薄，然后就很容易画得很粗，不好看。OK， 再涂点 bling bling 的散粉。好，眼头也来一点散粉，做一个假卧蚕。这妆容其实我不讲话，可以在5分钟左右完成，下次的话可以做一，然后要干嘛？腮红就不涂了，因为呢，待会会戴口罩。还有那个鼻影的话，我觉得也没什么必要，但没关系，就稍微的弄一点点吧。好，我会用到这款 Bobbi Brown， 然后 Free 的刷子，然后在鼻头的位置轻轻刷一下，看我的鼻。鼻子是不是高了？对，眼睫毛、睫毛膏，还有contouring， 我都不是常常去画的。对，我基本上觉得没有那么长期，就天天都需要吧。那我鼻头是蛮大的，所以我要把它画细一点点。好，搞定了。那唇膏我就不涂了，我就直接用这个就好了，因为它是有颜色的，就有珊瑚的颜色，可能看得不太明显，我再画出来给大家看一下，它是橘橘的。珊瑚色，好看。好，准备出门了，待会再跟大家分享。